柚子，柚子在想，今天我们要到哪儿去玩呢？看到转黄的银杏，就知道来到鹿谷乡山上了。首先，走走五秀农圃的银杏步道，随后爬上大轮山观景台，360度全览茶园、银杏森林。午后又绕道了小半天，逛了几个景点，著名的梦宗竹林古道、德兴瀑布、漂亮的小半天高架桥。到银杏森林的最佳攻略，就是要平日加提早上山。经南头服务区稍微休息一下，准备上山。往银杏森林的产业道路并不宽，假日常因会车而堵成一团。平日的早上8点前是上山的最佳时机。过了文景农场，后方即是五秀农圃。农圃下方茶园中即是其中的一区银杏林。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无需担心停车问题。由农场走下阶梯的这一段银杏树林已转为金黄。今天早上10点前，阳光充足，会是画面最美的时刻。解开拉绳的柚子也开始兴奋地往前直冲。银杏森林的由来，乃因1990年后，农民将山头转作茶园，但因茶园违反了水土保育法，后来配合政府推动混合造林政策，全面栽种银杏树而解套，所以才有了这片美丽的银杏森林。而这里也成为了东南亚最大的一片银杏林。走吧，柚子已经跑到前面去了。下阶梯转个弯后，银杏树剩没几棵，继续沿茶园小径可走1小圈，回至农场前。走回产业道，往下一站大轮山观景台。走在凉爽的高山产业道上，两侧茶园绵延，银杏树点缀其间。几分钟就来到大轮山观景台的阶梯口。柚子又是一如既往的冲在前头。加油！看见观景台了。一旁还有块基石。赏景之余，还捡了个三角点。前方就是有极佳视野的大轮山观景台。让我们从空拍机的视角来欣赏银杏森林之美吧。原来产业道下方的山坡才是银杏树密集区。黄绿的田间还点缀有许多的白点，拉近一看，原来是工人们采茶中的画面。在阳光的照射下，更能凸显出银杏亮丽的金黄色。刚过10点，
阵阵云雾升起，视野渐缩。还好我们来得早，衣裳完紧，准备离开。骊山的果农辛苦的将蜜苹果再来这里卖，肯定是要捧场一下。下山后，接着往小半天风景区逛逛。来到了孟宗竹林古战场，这里也曾是清代平定天地会林爽文事件的古战场。对，竹林古道有左右2条路线，左线目前损坏封闭中。跟这个路线，好，走吧。这里的孟宗竹椅做得特别的大，幽静的竹林颇有京都蓝山之风。右线步道堆上阶梯陡坡，再绕产业道而回。上面应该不是马路吧？也让我们放飞空拍机，到空中来看看这片竹海吧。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，果然美呆了。山坡上交织着的是竹林与茶园互相包容的柔顺之美。下一站前往一处秘境德兴瀑布，通往的道路也是狭小的产业道，还好平日游客不多。瀑布前的空位不多，今天又占了平日的优势，很好停。瀑布发源于大轮山，上下共有2层，总高度达50公尺。右进左出绕一圈约5分钟而已。先来看看下层瀑布。下层瀑布仅有小小的水流与水塘，有阶梯可达上层瀑布。经过一座公厕后，即是上层瀑布。水量还算充沛，共有3条水库。回程的路上，最后又捡了个景点——石马公园。走过公园里最有名的河津樱步道，可惜季节不对，目前只有枯枝。石马公园的前身为一座公墓。因位于小半天的入口，不免使得游客心生畏惧。在居民努力协调下，
于2007年成功的使石马公园成为小半天的10大景点之一。画一个茶壶哦，全国最大竹艺茶壶。好，那你们要拍照吗？到前面。在经过小半天高架桥后，今天的银杏森林小半天风景区一日游也告一段落了。